小盆景的种养空间有限，在上盆前要对树根理顺一下。买了差不多1年吧。按照盆的大小，先来个1刀切。它那个光线会变，我发现。再对根进行疏剪，根不是越多越好，根系过密与盆土接触不好，会降低根系的吸收能力。榆树生长快，像这种小盆景，枝干的粗度比例基本达到，就要上盆进行控养。这都是今年生长出来的枝，榆树的枝条把木质化后就可以进行修剪。像这个小盆景，再让枝条长长，就会把主枝拉粗。小盆景不做矮苞培育，出枝要简洁，成景的空间不大，出枝多，所形成的枝盘会显得拥挤，小中间大的轮廓就会模糊不清。这盆榆树出枝就多了，这个顶端的枝明显种出过快。这一盆只能把它的高度降低，主干按这个方向，在这个地方形成过渡。这2个枝对称，留树是方向的枝。对小盆景的简洁修剪过程，先确定整树的高度，再对出枝做取舍。枝的去留要依据所形成的树势，对这些侧枝能留下的要剪短，把这个主枝再拉粗，与主干失去比例，就只能把它剪掉重来。小盆景的出枝简洁不是简单，出枝在整个空间上的分布要协调，枝盘间的空间距离从下往上逐渐缩小。按照这种分布，盆景就会看着比较舒服，因为它符合树的自然生长规律，能流露出一丝半点的自然美感。简洁的出枝要避免2维成型，出枝只有前后没有左右，制作完成就会像这样，形成一个刀削面，失去了立体感。要进行吊打或盘扎，改变出枝的方向，形成一个多面出枝。小盆景更讲究配盆，盆形的大小包括它的颜色，要与不同造型、不同树种相匹配。像这种瘦高的榆树造型，配这种腰形的浅色盆，可以突出榆树盆景脱衣放井后的含枝效果。小盆景的种养中一般不会产生积水，重点是防止它干盆，要用保持效果好的盆土种。这里用的是沙子土和发酵后的椰糠，比例是1:4。盆土少，树干一定要与盆固定，根不动，小盆景才会生长好。播上青苔，增加它的保水效果。青苔在小盆景种养中可护住盆土不被冲刷掉。小盆景最好是放在沙盘中养护，沙盘可形成局部的潮湿环境。尤其是阳台种养，不用担心它会干盆，因为在沙盘中的小盆景会长出头身根。